妆很容易会用眼胶，不过在网络上现在出现了山寨眼胶，买的时候要特别小心，因为呢它的挂名说是正牌的尾单或者是 NG 货，那么很多呢容量根本就是正品的两倍大，感觉起来是修个短袜，而且啊价钱呢还是正品的六分之一，还送你一只刷子哦。不过呢，现在正牌的专柜人员就说，这看到了就说根本就是假货，因为呢公司所属的全球生产线根本就没有这种包装，而且化了的话，小心眼睛可能会受伤。不用看，我只要一打开，我就能确定这是假货，这一定是假货。让彩妆专柜小姐忍不住惊呼的就是这一罐小小的眼线胶，真的很火大，因为最近这一阵子不时就有消费者拿着这罐网络上买来的眼胶询问要购买的相关品项，更有人要求专柜鉴定有没有所谓的 NG 货外流。跟大家澄清一下呢，这绝对不会是家的产品，这也不会是 NG 品，因为我们 NG 品绝对不会流露出来，我们连超过六个月以内的产品我们都会销毁。拍卖网页上大方写着知名品牌 NG 货或者是尾单货，是品管没通过被刷下来的部分，从工厂外流出来，还强调数量有限，但正牌业者强调这些根本都是仿冒品，因为全球生产线根本没有生产这种容量跟包装的品项，哪来的 NG 品。有那个新加坡的外籍客人来买东西的时候，然后他就说啊，我要这支眼线笔，他就掏了包包拿出来之后，我发现根本就完全不是我们家的眼线笔，然后他就说啊，他在网络上网购的。仔细比一比，正品的眼线胶是圆形罐，业者强调唯一一种包装，网络卖的则是方形罐。正品的底部有产品标示，但山寨版却是什么都没贴，里面的眼胶正品呈现雾面质感，但山寨品却带有光泽亮度，山寨眼胶附送刷具只要100元，还是专柜正品价的六分之一。我觉得这样真的，因为它完全没有经过卫生署合格，也没有经过百货公司的认证，那如果涂了眼睛如果瞎掉的话，真的是找不到人赔啊。现场实验试用把眼胶涂在手上，山寨眼胶一遇到水就化掉，让专柜人员看了都害怕，因为根本不知道里面到底是什么样的成分，万一买了这款号称知名专柜品牌的 NG 化妆品，花钱事小，用了以后让自己面子也 NG， 那就真的得不偿失了。中天新闻夏君成、陈连文台北采访报道。